曾被誉为全民情感领航者的涂磊，近期因健康原因入院治疗，本料想会迎来一波温馨祝福，却不料评论区瞬间沦为谩骂的海洋。短短数刻，近十万条充满恶意的诅咒如潮水般涌来，此情此景实在令人瞠目结舌。涂磊，他究竟触动了谁的敏感神经？翻阅那些刺眼的评论，活该、报应、不爽等字眼比比皆是，更有甚者直言早该有此报，怎至今日才病倒？字里行间透露出的冷漠与狠毒，让人不禁心生寒意。涂磊的公众形象近年来确实饱受争议，自他踏上主持舞台，便一步步成为了万众瞩目的焦点。然而随着节目的日益走红，他的言辞也逐渐走向了极端。在节目中，面对年轻情侣的求助，当女孩倾诉男友沉迷游戏疏于陪伴时，涂磊竟毫不留情地痛斥男友为无能之辈，甚至力劝分手。这一举动立即引发了观众的强烈不满，但他却似乎并未在意，继续以偏激的言辞对嘉宾进行点评，诸如女性应顺从男性、男性一旦富有便易变心等观点，更是将他推向了舆论的风口浪尖。此次涂磊病倒，虽说他确有不当之处，但遭受如此恶毒的诅咒实属过分。与其他网红生病时粉丝纷纷捐款的温馨画面相比，涂磊的遭遇不禁让人对人性的冷漠感到心寒。难道涂磊真的罪无可赦吗？其实不然，他虽言辞偏激，但初衷仍是助人。他的节目曾帮助许多情侣解决问题，只是后来为了收视率而偏离了初衷。涂磊，他终究只是一名主持人，而非十恶不赦的罪人。在网络上，人们往往容易忘记对方也是有血有肉的生命，一言不合便恶语相向，这背后折射出的正是网络世界的冷漠与无情。如今涂磊正躺在病床上，他同样有喜怒哀乐，有家人朋友的牵挂。那些骂声连连的人是否曾想过他的感受？无论涂磊过去如何，我们都应保持冷静，他现在是病人，我们应给予他祝福，盼他早日康复，而非雪上加霜。人非圣贤，孰能无过？我们可以批评他的错误，但绝不应诅咒他的生命。用更多的善意去对待他人，这个世界才会变得更加美好。祝你身体健康，祝你万事吉祥，幸福美满生活处处喜